驾照怎么考到的哈？啊，你看一下你下滑卡卡弄的哈？怎么瞧？现在怎么瞧？你会不会开车啊？哈，我就问好不好？阿贝，你还好吗？没事，是不是？你们怎么样啊？我打电话吗？我要帮你打是吗？你是需要第一个对不对？第一个打的是电话啊。哦。然后 OK。拍谁？完了不？教练嘞，拍谁啦？我安怎不？拍谁啦？对不起。抱歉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子？是我撞到你耶！那你有没有怎样？啊，你撞到我。啊。那我。你这样撞到我吗？你有在看吗？现在是怎样？又摇下车窗。撞到了啦！怎么处理？啊！你是不开车啦？因为长眼睛啊，小姐。赔钱啊！先生，是你违规耶。啊？那我现在怎么办？道歉啊。小姐，你知道你撞到人了吗？那你有怎样吗？我没事。哦，那就好啦。不是，可是你知道你撞到人了吗？那你有怎么样吗？不是，是我很机灵，我跳开。那你是不是没事嘛？你撵过来我会死掉哎。弟呀，你驾照怎么考到的哈？啊，你看一下你下滑卡卡弄的哈？怎么瞧？现在怎么瞧？你会不会开车啊？哈，我就问好不好？阿贝，你还好吗？没事，是不是？你有没有怎么样啊？我打电话吗？我要帮你打是吗？你是需要第一个对不对？第一个打的是电话啊。哦。然后 OK。阿贝，你有没有怎么样啊？叫警察啦！出事了啦！你先起来啦，阿贝。出事了。没有啦，叫警察。不是啦，你先起来，太阳很大啦。叫警察。没有啦，你先起来啦。哎，叫警察啦！好啦，我叫啦，你先起来啦。我不要，我就是要给你难看，怎么样？不是啦，你躺这样比较难看啊！你真的要躺在这哦？叫警察来再说啦。我叫。阿贝，我叫了啦，你先进来啦。你想要叫我动，对不对？不是啦，哟。然后叫我动之后，你要跟我谈和解，对不对？你会中暑啦。你的套路我都知道了啦。哎，阿贝啊，警察来再说 啦，我要让警察看到我这么惨呐。弟弟，你们怎样？我没事，没事，我没事。刚这样子。有没有受伤啊？没有，没有受伤，我没事。确定没事哦？对，我确定没事。那你没事，我有事啊，这怎么算？撞到了呢，啊，怎么办？怎么算？对不起，讲对不起就没事啊？怎么办啊？叫你妈来。不要了。你爸嘞？住哪里的？叫警察。警察来了。哇，这要怎么办啊？我是第一次哎，我也没有经验哎。不然我们先把车移回去，要不然等下交通会塞。对对对，二三。我什么时候跟你朋友说，车祸好像不能够移动现场、啊？不行吗？我们现在先把车用回刚刚的那个样子，我们先让它继续倒下。对对对，好，我这边先放。那个我看电影里都有画线，画线，就是会人倒下来会画现场会画线。是的，我有粉笔，来，我就是找我刚刚被撞倒的样子。对对对，你就是在地上。我开始画咯。好，来，没问题。有。可以。我脚尖有往前延伸。有，很长很长。有吗？有。这个警察可以用吗？有。好，我把两台车都拍进去，这样子。的，然后因为我们两个刚刚有先相撞，我们后来车是这样倒的，可是我们有先把它移回去。你们移过车子？我们两个还有、这边，不要搞我了，你们别闹了，真的是。我有画线。啊，怎样啊？哎，先生，撞到人不会下车是不是啊？过来了，你撞到人不会对不起是不是、啊？哎，不好意思，没事啊，小姐。没事，我有事啊，你看不到我有事吗？不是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不是故意的，你开那么慢，难怪停下来，我走路也会被撞飞啦。赔钱呐，我先给你干算了。我干你！啊！내가닥치라고했잖아。어！제발닥치라고닥치라고시끄러워。내가잘못했어？내가가만히있는데왜자꾸나한테지랄하냐고？어！왜나를
자꾸 지랄하냐고 이 개새. 오빠 정말 괜찮아요. 오메스요, 오메스도요. 저 很好的요, 오빠. 有空吗요? 도라이아냐 이거. 오빠, 请你喝茶요. 小姐，不好意思，你人没事吧？我人没事的，车坏了。那这样人没事的话，我就简单说明一下，你有保险吗？有。我有保险，那这样子没问题。那我们等一下就省时间，也不要吵架，你不要有情绪，我不要情绪，我不找你麻烦，你不要找我麻烦，大家息事宁人，我们就等时间到，警察来做完笔录，该赔的赔一赔，减少争执，省下你我的宝贵时间，来我车上等。你是这样处理事情，你们给我回来，给我回来。 你是这样处理事情的吗？你有事吗？我没事啊。我说我不赔吗？没有啊。我有要讨论。没有嘛。大热天的你在这边生气，你也在浪费你的时间。那我们这样消磨有什么意义？就来我车上等，有冷气，简单明确，时间照过 ，OK？ 要我进去是不是？你以为上你的当吗？要进去就进去，我怕你有进去呀、啊！我现在就进去，来呀、啊！所以现在要怎么处理吗？嘘，是你叫我进来的哎、欸。我不喜欢女生。啊？